活动中心是民众聚会的场所，不过公有设施被破坏，可就影响到大众的权益。大理下田里活动中心的围墙被人发现无故拆除，原来是隔壁的诚信住户为了出入方便，又担心申请苦无下文，就自行拆除活动中心的围墙。虽然诚信住户拥有土地的一半所有权，但此举仍然触犯了破坏公共建筑的罪嫌。目前全案将召开协调会进行后续的处理。原本应该是完好的围墙，但现在有将近三分之一的围墙却变成碎石，一旁还停着施工机具。原来是隔壁的诚信住户为了出入上的方便，在还没有得到相关单位的同意之前，就擅自拆除围墙。活动中心这旧建筑物是68年就新建了，也有一道围墙算讲即马目前的算内面的住户了赖先生他说这个围墙就在他的土地处分上要我们拆除给他过了，结果我们协调会都还没有开他就自行拆除了。夏田里活动中心从民国68年新建至今，而一旁的围墙是由两位地主共同持有，其中一位诚信地主碍于住家两边都被围墙挡住，为了出入上的方便，加上这个月8号申请拆除的公文迟没有下文，担心会就此没有结果，11号上午就自行拆除围墙，而此举也引发不小的骚动。这一块土地它是有共同处分的，他就是买1/2这样，还有另外1/2那个是净资产，那个办起来可能时间会拖很久，他不能过路不能过，他就去想办法把这个1/2的土地他出有这样子。由于活动中心的围墙属于公共建筑物，诚信住户在还没有获得同意之前就强行拆除，虽然他拥有1/2的土地所有权，但此举也触犯了破坏公共建筑的毁损罪嫌。而里长也表示，日后将会召开协调会，相关单位共同协商后续的处理办法。记者陈庄台中采访报道。